主料，平菇500克，韭黄200克，辅料，食盐，酱油，味精，平菇洗净，韭黄摘洗净，切一寸长。锅内烧开水，下入平说，煮20分钟，煮好后捞出，控干水，炒锅热油，下入平说，倒入适量酱油，加食盐、味精调味，出锅前放入韭黄段，盛出，开吃。烹饪技巧，水煮平菇时间长一点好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